凌晨2点，我睡得正香，突然有警察敲响了门。我们正在调查一起刑事案件，麻烦你跟我们走一趟吧。我乖乖配合。问完话回到家后，我却在冰箱里发现一只断手，我顿时头皮发麻。那个死者也是少了一只手。我叫杨青，是个朝9晚5的老式程序员。最近我已经连续加了1个星期的班，好不容易休息2天。半夜，警察却来敲了我的门，说是让我配合调查一起刑事案件。虽然被人吵醒很不爽，可看到他们大半夜还在辛苦工作，我也没有理由不配合。我揉着眼出了门，看见有其他警察在挨家挨户的敲门询问，但只有我一个人被带走了。我暗自奇怪，不知道他们这么做的用意是什么。坐上警车，他们问我今天有没有见过什么奇怪的人。我认真想了想，摇头否定。接着他们给我看了一张照片，是一具尸体，没有露脸，只有遍体鳞伤的身体，少了一只左手，看起来异常可怖。我被吓出一身冷汗，立刻清醒，这是什么？我们接到报案，这是在金华小区的人工湖里发现的。我往后退了退，扭过头不去看照片，疑惑道：在金华小区发现的，为什么会来我们这里调查？那个警察深深地看了我一眼，表情微妙。我眉头一跳，一股不好的预感扑面而来。监控显示他逃到了你们小区，进了你住的那栋楼。警官，你可别吓我。他看向我的目光有些奇怪。我挠挠头，干笑几声。你们只带我回去，该不会怀疑是我吧？我问出从一开始就想问的问题。你到了就知道了。什么意思？我在问，却没人肯开口了。等我进了警察局，我才明白他们为什么会那样说。警察先是盘问了我的一些基本情况，接着放了一段监控视频。视频里有一个全黑且看不清脸的身影，以极快的速度跑进了我们小区，随后再也没有出来，直至警察赶到。我低头看了看自己穿的衣服，心里一沉，忽略正脸的话，那个背影和我简直一模一样。可我明明一直在家里睡觉啊，这个人怎么可能是我？况且我从小体育不及格，也根本跑不了那么快。警官，我能问一下这段视频是哪来的吗？会不会是有人恶意 P 的啊？我们是老小区，监控早就坏了，也没人来修。我不自觉咽了咽口水，一脸紧张地问道：是小区对面新开的便利店拍到的，视频我们已经鉴定过，没有问题。冤枉啊，这人真不是我。我去年刚来这个城市，基本没几个朋友，更别说仇家了。你别紧张，我们叫你来就是问问情况。警察没有直接证据，不会胡乱抓人的。好了，凶手很有可能还在附近，你回去注意安全。有什么线索，随时联系我们。谢谢你的配合。听到这话，我脑海中紧绷的弦才松了下来。不是我怂，谁看到自己像杀人凶手还被带到警察局不害怕啊？更何况是我这种平时就谨小慎微，连领导让我加班1星期都不敢反驳的老实人。我一路打着哈欠回了家，到家时已经是凌晨3点。
我是从昨天下午1点开始睡的，过去这么久，我的肚子早就饿了。这会儿放松下来，才感觉到饥肠辘辘。我决定给自己下一碗面条。打开冰箱，我熟练的准备拿出鸡蛋和青菜，可我往里面摸，却摸到一个柔软的，还带着温热的东西。我拿出来一看，是一只断手，鬼使神差的。我想到今天看到的那张照片，死者也少了一只手，这只手很有可能就是那个死者的。这个想法在我脑海里一浮现，我被吓得大叫一声，登时后退3步，那只手也随之被甩在地上，断掉的手腕处有血溅出，留下鲜红的印记，在白色的地板上尤为明显。我大气不敢出，手忙脚乱的想拿纸擦掉，可正当我要把纸扔到厨房的垃圾桶里，我又在垃圾桶里发现了一样东西，一把带着血迹的刀。我愣了，瘫坐在地上，不知该作何反应。这场面真的很难不让人多想，但我也是真的很确定，今天一整天我都待在家里，没有出去过，也没有人进来过。那这些是怎么回事？警察说，杀人凶手跑到了我所住的楼。我又在家里发现这些，难道是有人趁我睡觉的时候偷偷进来过？警察还说，那个人从进来以后就没有再出去。莫非他真的就在附近？我的后背逐渐泛起凉意，恐怖的感觉涌上心头。我站起来，慢慢转过身，看向四周，外面一片漆黑，周围亦是十分寂静。往常半夜偶尔会听到的车喇叭声，此时此刻都消失殆尽，仿佛世界上只剩下我一个人。有风吹过，窗帘被掀起，我清清楚楚地从窗户的反光中看到自己。我拿着刀，手上还沾着血，绷着脸，没有任何表情。明明是熟悉的样貌，我却越看越觉得陌生，好像倒映出来的是另一个人。恍惚中，我感觉窗户里的人好像笑了一下，我顿时毛骨悚然。可细看，窗户里的我又恢复了正常的表情。哐当一声，刀从手里掉到地上。我回过神来，觉得自己真是多想。房间就那么大，人能藏哪去？再说，警察都已经走了，如果他继续藏在这里，那这人也太傻了。傻子是想不到出来杀人的。我摇摇头，忽然一阵一阵的困意席卷了我的大脑。我打了个哈欠，强忍住自己想要立刻睡过去的冲动，把那只断手和刀都包好，又放回了冰箱。本想立刻给警察打电话，可我实在太困，肯定是最近加班太累了。现在我只想睡觉，虽然心里害怕，但我还是安慰自己，反正事情又不是我做的，我可是个坚定的无神论者，不做亏心事，不怕鬼敲门，还是等我醒来后再想想该怎么办吧。我进了卧室，躺到床上，感觉自己像是陷入了漩涡，整个人都轻飘飘的，眼皮不断打架。很快，我就失去了意识。再次睁开眼时，天已经亮了。现在是中午12点，脑子晕晕乎乎的。我像往常一样打开了电视，新闻中正在播报昨天半夜那桩杀人事件。死者名叫秦天泽，住在金华小区2单元301。秦天泽，听到这个名字，
我一下瞪大眼睛，整个人像是被定在原地。电视屏幕上，死者的脸被打上马赛克，但我一看就确定，那个人就是我认识的秦天泽。他就算化成灰，我都能分辨出来。秦天泽是我的初中同学，但我们已经很久没联系过了。死的那个人竟然是他，我有点出乎意料。昨天夜里在警车上，警察只给我看了尸体的照片，并没有把头露出来。包括问我情况时，说到秦天泽，也全程都是用死者这2个字替代。所以我还真不知道出意外的是他。死者生前遭受过残忍的虐待，全身上下有多达30几处刀伤。奇怪的是，死者的左手却不知所踪。警方初步判断是被凶手在施暴完离开时带走。新闻里仍在继续播报，我这才猛然间想起来在冰箱里发现的那只断手。警察告诉我说，遇到什么情况要及时联系。于是我赶紧边走边掏出手机，准备给他们打电话。可当对面接通的那一瞬间，我打开冰箱，却突然发现，那只断手和带着血迹的刀都不见了。我浑身一震，不死心的上下又翻找几遍，还是一无所获。怎么回事？难道我昨晚是在做梦吗？可那明明是真实发生过的事情啊！我到现在还记得那只手的触感，就和活人一样，新鲜、温热、柔软。喂，杨青，能听到吗？话筒里传来谭警官的声音，就是他昨晚把我送回家的。我在。你打电话来有什么事吗？我结巴了半天，却还是没想好该怎么说。难道我要告诉他，我昨天晚上在自己家冰箱里发现一只很有可能是死者的断手，但今天又突然不见了吗？他肯定不会相信，说不定还会觉得我是在妨碍公务。可电话打都打了，我要是什么也不说，那才显得更奇怪吧。我可不想惹人怀疑，给自己招来不必要的麻烦。谭警官，我是想说，昨天我回来以后把整个屋子都翻了一遍，没发现异常，凶手应该已经离开了。那就好，我们会尽快破案的。再见。挂断电话后，我松了一口气。无论事实怎么样，只要不牵扯到我，就跟我没关系。作为一个平平无奇的打工人，我还要上班赚钱呢。可话虽如此，我还是忍不住去想那只手的事。我现在100%确定我没在做梦。那他是怎么消失的？我突然有了一个可怕的猜测。莫非凶手趁我睡着的时候来过我家？那我真的还安全的吗？新闻报道里说凶手惨无人道，暴虐狠毒，万一他对我下手怎么办？想到自己也有可能被虐待和被砍手，我顿时浑身冰凉。刚才我还信誓旦旦地认为这件事和我无关，可当我的人身安全不能完全得到保证后，我开始犹豫了。那只断手从出现到消失只用了短短几个小时的时间，而且还是在我一个人在家的情况下，他总不会自己飞走吧？那么最合理的解释是凶手拿走的。一想到我有可能和一个丧心病狂的杀人犯待在同一个屋子，我就浑身起鸡皮疙瘩。但是我又没办法报警。其一，我现在没有证据，所有的想法都是猜测。其二，万一事情闹大，传到我那个尖酸刻薄的老板耳朵里，不用多说，
我一定会被开除。我该怎么办？如今家里是不能住了，我又没钱住酒店。思来想去，我决定到公司打地铺。目前看来，这是最省钱而又最可行的办法。打定主意后，我立刻准备先去公司看看情况。今天是周日，抠门的老板好不容易答应给我们放2天假，我非但不能好好休息，还莫名其妙碰见了杀人案，真是够倒霉的。由于心情不好，一路上我拉着个脸，一副十分不好惹的样子。去公司的路上要经过警察局，我下意识想绕开，但在看见另一个熟悉的身影时，我停下了脚步。他怎么会在这？警察局门口，一个人正情绪激动地拉着警察在说些什么。那个警察先是好声好气的安慰，见他怎么都听不进去，逐渐失了耐心。到最后，警察回去了，那个人站在门口失魂落魄，不知所措。我并非是喜欢看戏，只是那个人我认识，是我的另一个初中同学陈浩，也是秦天泽的死党。我和他们从初中以后都没有再联系过，但偶尔听说，这2个人的关系还是和之前一样好。不过和我没什么关系，我也没必要上前打招呼。我面无表情地从警局面前经过。然而当陈浩看到我的时候，他突然像是被猫扼住脖子的老鼠，整个人眼睛瞪得老大，脸色惨白，呼吸骤然急促。我正好奇他怎么这种反应，他却在往后退了几大步后，转过身毫不犹豫地跑了，搞得后面像是有谁在追杀他一样。我看了半天，直到他的身影消失不见，这才回过神来。印象中，他从来没有这么狼狈过。我还记得初中的时候，陈浩和秦天泽2个人在学校里是出了名的学霸，成绩好，懂礼貌，深得老师欢心，所有人都喜欢他们2个，觉得他们一定能成为国家未来的栋梁。可只有我知道他们的另一面。事情是从我偶然间看到他们躲在厕所偷偷吸烟开始。我承认，一开始我是震惊的。我没想到品学兼优的人私下里竟然会违抗老师的意愿，去做这种事。但我也没打算告密，只想装作没看见。毕竟我在班里是个小透明，没什么存在感，也不想惹出多余的事端。我从小跟着爷爷奶奶生活，老人年纪大了，抚养我很是辛苦，我不会也不能主动给他们添麻烦。其实最重要的是，我知道老师很有可能不会相信我的话，他们只相信自己想相信的。可这2个人却没打算放过我。初中3年，是我人生最灰暗的3年。我看不到未来的任何希望，他们带领全班人孤立我，说我没爸没妈，没家教，还污蔑我偷别人的东西。没人看到的地方，他们对我拳打脚踢，恶语相向，说尽了难听的话。他们甚至还去找我爷爷奶奶，说我在学校被所有人讨厌，老师同学都想让我退学。他们说我就是个垃圾，是个没人要的孩子。爷爷奶奶身体本来就不好，根本经不起他们时不时的骚扰。没过多久，爷爷病情加重去世后，奶奶也走了。这下好了，我一个亲人都没有了。我开始厌恶去学校，厌恶和别人说话。一旦有什么大的动静，
我就会被吓得大声尖叫。就这样，我孤立无援地度过了3年。初中毕业后，我没有继续上高中。我既没有钱，学习又一塌糊涂。要不是初中义务教育，我早就不想读了。我浑浑噩噩，四处游荡，俨然成了他们口中没出息的人。直到我遇到个网吧老板，他可怜我，教会我电脑技术，我才在他的帮助下深入学习电脑，有了一份谋生的工作。我当时有多感谢他，就有多恨那2个人。不过时间已经过去这么久，或许我早就放下了。我回过神，摇摇头，让自己恢复正常的思绪。不想了，再想也没有意义。总之，我现在还活着，已经很不错了。就这样，我在公司打地铺住了下来。虽然偶尔会和早来的同事有尴尬的目光对视，不过最起码我是安全的。1个星期后，我突然发现，四周的人好像都在对我指指点点。我问他们是不是对我有什么意见，却没有人理我。直到老板把我叫到办公室，并甩出一段视频，我看到后，当时气血上涌，不自觉攥紧了手。这不是那天我在警局看到的监控视频？谭警官不是答应我不会公布吗？他为什么还要这么做？你也看到了，上面的人和你很像。当然我知道，这肯定不是你，毕竟你那么老实。不过这对公司影响毕竟不太好，所以我希望你能主动离职。见我呆愣，老板放缓了语气，继续劝我。我打电话问过了，人家警察也是想尽早抓到凶手，想让广大市民提供线索。对了，那个谭警官还特地让我代他向你表示抱歉，还说等抓到凶手一定发正式声明证明你的清白。没别的问题的话，你就去财务处把工资领了吧。等我再回过神来，我已经抱着自己的东西回到了家。离职后，我自然没有理由继续在公司打地铺。我慢慢蹲到地上，苦笑出声：为什么我什么都没做，却要受到这么不公平的对待？为什么被欺负的总是我？都说男儿有泪不轻弹，可只有委屈的时候，我才知道，眼泪根本是止不住的。我暗下决心，一定要找到那个凶手，否则的话，我好不容易平稳的生活将会再次被打破。我不能眼睁睁看着这种事发生。然而，当我真正静下心来认真思考时，才发现自己根本一点思路都没有。我甚至不知道该从哪里开始，也不知道如何去找到线索。之前的那只断手和刀的消失，意味着唯一的证据也消失不见。还能从什么地方入手？我绞尽脑汁想了半天，仍一筹莫展。终于，在确定自己的力量太过渺小后，我决定向警方求助。之前一直不敢报警，是因为我怕影响工作。但现在工作没有了，我已经无所畏惧，还不如和警察老实交代，借助他们的力量来证明自己的清白。打定主意后，我突然觉得一阵轻松。正当我要吃完饭就立刻去警局后，电视台突然又开始播放新闻。本台播报：昨夜本市又发生一起凶杀案，死者名叫陈浩，和之前的秦天泽案十分相像，同样是刀伤，并且左手消失不见。
警方暂时确定这两案是一个凶手所为。陈浩也死了。听到这，我猛地站起身，手里的碗筷被打翻，滚烫的汤洒到我手上，烫出一片红痕。我却来不及理会，我只是死死盯着电视屏幕，生怕自己看错听错了。可是没有，我没看错，那张照片就是陈浩。这又是怎么回事？如果说秦天泽的死是巧合，那陈浩呢？陈浩为什么也被杀了？难道他们两个同时得罪了什么人？这不是没有可能，毕竟这两个人的劣根性在初中时就已经显现。他们能霸凌我，就能做出其他坏事，说不定是自食恶果。这种人根本没什么好可惜的。他们年少时犯下的错，总要在未来的某一天付出代价。我一直相信一句话，不是不报，时候未到。初中3年，我过着的日子还历历在目。那些我受到的屈辱，如同烙印一般，深深刻在心底。每次只要一回想，都像是万箭穿心，痛不欲生。按理来说，我听到他们都被折磨死，应该痛快。某方面来说，也算是有人替我报了仇。可不知道为什么，我却开心不起来，反而觉得沉重。我突然想到一个问题：凶手用这样罔顾法律的方式，和陈浩他们有什么区别？诚然，多年前，我曾无数次想过把这两个人都杀了，因为那个时候的我太过痛苦，甚至丧失了生的希望。但过去这么久，我已经成长，也明白了许多道理。我一时进退两难，内心出现两种声音。一种声音说，那个人根本不应该被称为凶手，他是英雄，他惩罚了犯错的人，他就是对的。另一种声音说，法律的存在是为了维护正义。如果人人都只按照自己的想法来，那么这个世界上会有多少杀人犯？法律岂不是成了一纸空文？两种声音不断争吵，我的脑子像是要炸裂开来。然而长久的思想斗争后，我还是决定去警察局，把我知道的一切都说出来，哪怕对破案没什么帮助，至少我能问心无愧。可我还没出门，眼前却突然一黑，我晕了过去。再次醒来，我头痛欲裂，整个心脏也好像被人紧紧攥住一样，疼得我几乎喘不过气来。我大口大口的呼吸，好一会儿才略微缓解了些。身体的异常反应让我觉得奇怪，我不明白是怎么了。难道是之前过度加班的后遗症？虽然我知道自己经常头疼，有时候还会极度困倦，可这种突然晕过去的情况还是第一次。但此刻我顾不得去想别的原因，因为事情还没办完。这趟警察局，我必须要去。我扶着沙发，努力压制自己的头晕目眩，慢慢站了起来。外面又是一片漆黑，墙上的钟表显示已是半夜。我打开灯，给自己倒了一杯水。屋里寂静可闻，我只能听到自己的喝水声和室外呼呼的风声。但我总觉得好像还有另一种声音，细微，却真实存在。我一阵战栗，浑身抑制不住的起鸡皮疙瘩，喉咙有些发紧。我拿起桌子上的烟灰缸，努力分辨这声音的来源，似乎是从卧室传来的。我轻手轻脚地朝那边走去，越靠近卧室，这动静越明显。
听起来像是撞击的声音。我心中发凉。大半夜，家里只有我，此刻突然听到别的动静，不由得让人毛骨悚然。我推开卧室的门，目光定格在衣柜里。现在，我几乎能确定，这里边有别的东西。我举起手里的烟灰缸，摆出防备的姿势，另一只手则是慢慢拉开衣柜。可下一秒，当我看清里面时，不由得大为震惊。衣柜里是一个被捆得严严实实的女人，她披头散发，额头和嘴角都有血迹，此刻正无意识地用头去撞衣柜，整个人看起来奄奄一息。然而我震惊的并不是有人莫名出现在家里，而是这人是我异地的女朋友小夏。不过她一直在别的城市，我们已经很久没见过面了。猛然间见到她，我差点以为自己是在做梦，但来不及多想，眼下小夏的情况不容乐观。我小心翼翼地把她抱出来放到床上，也许是失血过多，小夏隐隐有要晕过去的趋势。我赶紧掐她的人中，生怕她睡过去。小夏，小夏，你醒醒！我是杨青。我一边叫她，一边从床头柜里找出棉签和纱布，给她先止住额头的血。过了大概5分钟，小夏的呼吸逐渐平稳后，她缓缓睁开眼睛。我顿时欣喜若狂。然而小夏看到我后，她像是被电击了一样，眼里突然出现极度的恐惧，整个人开始剧烈挣扎。我的笑容顿时僵在脸上，还以为她没看清我是谁。是我啊，小夏，你别害怕，我在这儿。可小夏非但没有平静下来，反而愈发激动，甚至还缩到床的角落里瑟瑟发抖。我正要过去拉她，她看着我，尖叫出声，嘴里不停地重复某个字眼。当我听清她说了什么的时候，我当时愣在原地。她喊道：“不要靠近我！你这个杀人凶手！”小夏，你说什么呢？什么杀人凶手？你清醒一点！我试图安抚她，然而于事无补。她拒绝我的靠近，或者说，是害怕我的靠近。额头的纱布由于她的大幅度动作，有血迹渗出。再这样下去肯定不行，必须要去医院。你听我说，小夏，你现在受伤了，我带你去医院好不好？我放慢自己的动作，小心翼翼地伸出手去拉他，但他依旧排斥我，嘴里大喊大叫，看起来已经全然失去理智。正当我准备打120时，小夏却没了声响。我一看，可能是失血过多，情绪又剧烈起伏，他晕了过去。不过眼下是个好机会，我将他抱在怀里，顺利送进了医院。科室外的走廊，我坐在椅子上，这才有时间去想关于小夏的事。他明明在外地，为什么会突然出现在我家里，还被捆起来藏进了衣柜？最重要的是，他为什么说我是杀人凶手？小夏于我而言，是生命里不可多得的一束光。我们2个人是因为修电脑才认识的。我还是个一无所有的穷小子时，是他靠近我，温暖我。我内心的大部分伤痕都是他抚平的。我很爱他。1年前，我来到这座城市，由此开启了我们的异地恋爱。
但我们的感情没有随着远距离而削弱半分，反倒愈发浓烈。看到他的第一眼，我其实是狂喜的。可他受着伤出现在我面前，我又心如刀绞。我猜想他是被什么刺激到了，这才没认出来我。我不怪他，我只是心疼他。小夏和我在一起之前，是个被教养长大的姑娘。她善良、独立、有主见，不在乎世俗的目光。我常常觉得在我身边委屈了她，可她从不在意。她说她爱的只是我这个人，无关其他。小夏是我在这座陌生城市坚持下去的唯一动力。我想给她更好的，但现在我连她发生了什么事都不知道。我狠狠抽了自己几个耳光，双手捂住脸，半弯下腰，眼眶湿润。然而没过一会儿，一双鞋突然出现在我眼前。我抬起头，谭警官，你怎么会在这儿？谭警官身后还跟了好几个其他警察。此刻他居高临下看着我，一脸严肃。杨青，跟我们走一趟吧，我们有情况要问你。上次不是已经问过了吗？这次又要问什么？小夏还在里面没出来。我心烦意乱，话里难免带了些不耐烦。请你跟我们走一趟，我女朋友还没出来，我没时间。谭警官依旧坚持。我说了我不去，你们听不懂人话吗？我猛地站起来，对着他怒吼道：杨青，你别激动，我们只是找到了新的证据。去你他妈的狗屁证据，跟我有什么关系？我不去。我双眼通红，双手紧握成拳，不住地喘着粗气。谭警官皱起眉头，上来就要拉我。我突然不受控制地爆发出极大的力气，朝他狠狠挥去拳头。但紧接着，眼前一黑，我又毫无征兆地晕了过去。杨青，醒醒！刺眼的白光打在我的脸上，我有些恍惚，下意识用手挡住脸。你醒了？听到熟悉的声音，我一愣，发现自己在一间密闭的屋子里，对面坐着3个警察。刚才说话的正是中间的谭警官。我这是在哪里？审讯室。审讯室。我不自觉跟着重复，一时没想明白我怎么会在这儿。我记得自己之前明明是在医院。等等，医院？我突然反应过来，小夏她还在医院。不用担心，你女朋友没事。谭警官看出我的意图，主动提醒道：既然你已经完全清醒，那接下来该回答我们的问题了。什么问题？听到他们说小夏没事，我松了口气，往椅子后重重一靠，手腕处有些不舒服。我低头一看，发现自己居然被烤伤了。如你所见，杨青，我们正式通知你，你已经被列为秦天泽和陈浩2起杀人案件的重大嫌疑人。杀人案？你们在开什么玩笑？我难以置信地指了指自己。先别急着否认，你看看这个。谭警官使了个眼色，旁边的人会意，将电脑屏幕朝我这边转过来，上面正在播放视频。我定睛一看，很快辨认出这是小夏所在的医院。只不过这段视频的主角是我，时间是谭警官带人找到我说要带我回警局问情况的时候。画面中，
我情绪十分激动，还下意识想对谭警官动手。可那之后，我不是晕过去了吗？我正疑惑，然而视频并没有中断，反而在继续播放。我发现，原本已经失去意识的自己，竟然把那几个警察都打倒在地了。这是我什么时候战斗力这么强，还这么胆大包天了？连警察都敢打。还有这个，医院的监控播放完，画面转到另一段视频。这次里面的人变成了小夏，只不过他说话断断续续的，而且一直在哭。杨青的生日快到了，我们俩已经很久没见，所以我来这边想给他一个惊喜。可我刚进门，他却并没有想象中开心，反倒十分冷漠，像是变了个人一样。我以为杨青是太震惊没有反应过来，但很快我发现根本不是这样。他突然一巴掌把我甩在沙发上，又拽住我的头发狠狠往墙上撞，最后更是将我捆起来扔在了柜子里。我晕过去之前，隐隐听到他说，反正他已经杀过人，不在乎多杀一个，还说什么我该死，说我占了那个胆小鬼太久的时间，说我没用，只有他才能保护他。我不知道他是怎么了，我认识的杨青绝对不会是这样子的。我很害怕。小夏无助地抱住自己的膝盖，蜷缩在病床的角落里。我震惊于他口中描绘的陌生的自己，却还是忍不住伸出手想要抚摸安慰屏幕里的他。然而下一秒，谭警官的话如雷贯耳，将我重重击醒。杨青，我们怀疑你有双重人格，杀人的是另一个你。怎么发现的？就凭这些？我正要出声辩解，却突然听到有另一个声音从我嘴里传出来。这声音冷静、低沉，和平时的我大相径庭。与此同时，我感觉自己的意识在慢慢升空，我能听到所有人的声音，看到所有人的动作，但只有一点，我好像控制不住自己的身体了。你终于现身了。谭警官表情凝重。你们刺激他，不就是为了让我出来？无所谓，我已经大仇得报。我看到我颇为嚣张地翘起了二郎腿，并且对对面的警察一脸不屑。谭警官又问道，听说第二个人格都有自己的名字，你呢？杨彻，我能问问为什么吗？我是说，你的出现。警官，我真觉得你们办案太不尽心尽力了。有关于杨青的过去，我建议你们去查一查，他初中是怎么被欺负的，他的自尊心是怎么被踩在脚下的，爷爷奶奶的病情是怎么加重的，那些人是怎么污蔑他的，罪魁祸首是谁？你们不清楚吗？十恶不赦的混蛋竟然也有被人维护正义的一天，真是可笑。你们没能力保护他，所以我就出现了。我能看出来，杨彻看似淡定，实则内心隐藏着极大的怒气。这些我们都知道，但你应该相信法律。我相信个屁！听到这句话，谭警官脸色有些难看。你杀了人还这么理直气壮，是不是觉得自己没办法被定罪？精神病杀人不会被判死刑。我杀人的时候，杨青是不知情的哦。更何况那2个人的尸体都被我处理了，你们根本找不到。
如果我说我们有人证呢？不可能。杨彻十分斩钉截铁。有一个人，我猜杨青估计会很想见。谭警官打开另一个房间的监控。程说，半空中，我看到那个熟悉的人影，眼泪夺眶而出。该死！你们怎么把他找来了？杨彻突然开始坐立难安，只因为他看到的那个人。程说，就是当年帮了我的网吧老板。他于我而言，是尊敬的长辈，更是救命恩人。程峰已经向警方指认，当初你杀完秦天泽逃回家时，他看到了，他一直在跟着你，想让你改过自新。可你非但不知悔改，反而又去杀了陈浩。陈浩那天来警局，说有人想害他，是你吧？你没能一次性杀了2个人，于是分成2次。可见你从来到这座城市，就已经下定了决心。藏尸地点我们已经找到，人证物证俱在，你还有什么话好说？杨彻嗫嚅着，说不出话。他知道程叔对我有多重要，也知道程叔的指证信服力有多强。我认罪，我对不起程叔，对不起小夏。谭警官，请你帮我和他们说声抱歉。我喃喃出声，却发现自己又能重新说话了。这也意味着，杨彻他已经彻底从我脑海中消失。我们会的。谭警官挥挥手，我被带出审讯室。后记：谭警官在电视台的镜头前做陈词总结。秦天泽和陈浩案的凶手已经认罪伏法，罪犯杨青于3日后立刻执行死刑。在此也劝告广大市民，一旦遇到校园霸凌或者其他类似恶性事件，自己的合法权益受到侵害时，一定要来寻求法律的庇护。法律不会对任何一个恶人手下留情。借用一句话，请你一定要一而再，再而三，三而不竭，永永远远，千千万万次，救自己于这世间水火，